Ja.吃饭。哦。来，三虎子。哦。你跟花花这事，总这么隔着，也不是个办法。我叫童玉，俺俩成亲了。三虎，你爹跟我商量着，要给花花验个神。什么？验神？我不同意。眼下这事，什么样的人都盯着呢，不验，咱冯家以后咋在村里立户嘛？你们就管你们立不立户，你就不管花花的名声？娘思量着，就是为了他的名声，咱也得验啊。那为的就是还花花一个清白，让他旁人再也说不出半句闲话来，你们俩就能顺顺当当的拜堂成亲。我宁愿不拜这个堂，不成这个亲，我也不让花花受这个辱。三虎，咱都看得见，那周荣怀和林思殿像老鹰盯兔子一样不眨眼的盯着你们俩了。要是不赶紧把堂拜了，他们不定又会使出什么坏招来，这事不能再拖了。娘，这到底是我爹的意思吗？还是你的意思啊？三虎，你要体谅做娘的难处，娘也是左右为难。娘，我就算不成这个亲了，我也不让他赵奶奶给花花验绳子。三虎，三虎。他老五说：“你说句话吧。”你让我爹说什么？我们家不同意。你们全家都不同意，这门亲事怕就得垂灯。垂灯就垂灯，我们家花又不是嫁不出去了，为什么非嫁冯家不可？老五哥，你是一家之主，你拿个主意吧。哎，离不离，规矩不规矩的，反正是把人折腾的够呛了。眼下外人在说什么，估计都是里外不是人了。验不验的，还是让花花自己拿主意吧。我死我也不验。花花，娘，你听见了？我和花花都不同意验绳。你回去跟我爹说一声，这婚我不结了。不结了？不结了。哎呀，要是这样，何必当初呢嘛？娘，不是我不想结，是世道把人逼的，把人逼的结不成了吗？大嫂子，我是没辙了，你说咋办吧？三虎，花花，凡事要翻过来倒过去的掂量。好好一个花花闺女，还没有过门就要夜生，可谁都受不了。你倒过来想想，面子和性命哪个重要？肯定是性命重要，没有性命哪来的面子？你们俩走到一打，把性命都活出去了，还怕舍一回面子？再说了，花花现在还是玉女之身，叶生能把她咋样？叶生只能让她个有个好名声，让全村男女老少硬着头看她。你们俩咱就拐不过这弯，为什么就不叶生呢？哎，花花。哎，要到我眼睛都是你，都是你呀！哎，花花，三虎，赶快追呀！啊，花花，花花，娘啊！哎呀，花花，花花，花花，爹。站住啊！老天爷，你不让花花活，花花就死了！花花，花花，花花，都
二哥去死行不？那哥也不知道的王爸爸，那是王爸爸。嫂子，你们俩给嫂子说实话，你们俩到底怎么了？嫂子哥，哎呀，他把你……哎呀，嫂子，你就甭问了，都是我的错，让我去死算了吧。哎，小虎，想死还不容易，不就一跳吗？把事情弄明白了再说。花花，你照直跟我嫂子说，哎，快说呀！嫂子，那天我们从县城回来的路上耍得高兴，路过那个赖瑶瑶吧，我说不叫亲吧，你非要让我叫亲啊！花花，他逼你做那事了，他把你衣服脱了，哎呀，没有解衣服，没有脱衣服，那你们俩到底是怎么了？快说呀！他把我跟他对象是奸情，他把我情都穿不过去了，他还摸我，摸我的奶奶。哎呦，亲了你几口，摸了你奶奶，你就以为是干那事了？你还笑着我摸发火了？哎呦，你一对大傻瓜，长这么大了怎么什么事都不懂呀？我跟你说，情口口和干那事啊是两码子事儿。别说情上一口，就是情上十口，也破不了你的一底之舌。说的是真的啊！赵奶奶验不出来他摸过我，验不出来，我的小姑奶奶。哎，那嫂子，你别哄骗哥俩吧。哎呦，你这赵八汉子，什么事都不懂。哎，嫂子，哎，嫂子，那咱俩真的没事了。那咱们可以养生了。哎呀，太好了，太好了！哎，老天爷啊，咱俩真的没事了。老天爷，你们好好好死了！哎呀，好好可以养生了，可以养生了，哎呀，可以养生了。哎呦，老爷，楚梦啊。陈二婶啊，你高兴是吧？哎呀，按照祖宗的礼规，赵奶奶跟兰华华验了绳，华华还是个玉女之身呢。她是玉女之身，你又不是玉女之身，你高兴个屁！你把张忠汉的这个地盘这么一占，这日子过得挺舒坦嘛。老爷，这全部都是你的支持吧？哎，老爷，这个蓝花花和这个冯三虎的婚事，你成定局了吗？婚事就在眼前。老爷，那你是什么打算？李氏店为了蓝花花，差一点把命都赔进去了。我估摸着，即便蓝花花嫁给了别人，她也不会善罢甘休。只要蓝花花还活着，她就会没完没了的拿蔺俊荣来威胁我，找我的麻烦。还有他那个儿子蔺锦绳，眼下是来不了，一旦他腾出手来，知道我没有把蓝花花给他爹活了，那哦，老爷，我明白了，你是想弄死蓝花花以更绝后患。我和蔺氏店折腾了这么长时间，没想到蓝花花居然还是个玉女之身，在乡亲们眼里，我和蔺氏店成了一个黄毛丫头的手下败将。不行，我不能就这么服输。这关系到我周若怀在三十里铺还是不是说一不二的头面人物。
既然你已经横心舍弃蓝花花，那冯三虎的一箭之仇我也不能不报，要灭冯三虎和蓝花花，我一起灭掉。年轻的队伍来了，哎，快叫他们去准备着啊！好了，大喜的日子啊！走走走，哎，新娘子出来了！娘子出来了！娘子出来了！娘子来了！慢点，慢点，慢点，先踩上，先踩上，慢点。张老婆，快快啊！起轿！这些呀，总算碰到一块了，真不容易呀！冯叔，冯叔，哎，迎亲的喜队马上就到了。这个辟邪的火盆跟壮阳的弓箭准备好了没有？哎，大大伙儿，来了来了！哎，来了来了来了！早都准备好了，火盆准备，弓箭准备，弓箭！哎，包包，我跟你说啊，快去给张叔点个话，让游骑战队在周润怀家门口响响亮亮，都三个圈子再回来啊！他爹。这不是我自找事儿吗？我也要出出这口恶气呀！就是，快去，快去，快去，大哥去了，快去，快去，等等等。大姐，他们又来闹事，这可咋办呀？哎呀，大姐。呼呼冲进来，把咱们都打了呀！哎呀，想想办法吧，大姐。是吗？都跟我坐哈。
今天能把嬛嬛娶回来，嬛嬛身上的黄衣一辈子也变不了。走。舅爷，你看，这是刚刚打草好的，非常精致。再看这个，舅爷，你是给谁买呀？我妹妹程红。哦，好，给你妹妹好好的选一选，多看看，多看看。掌柜的。能不能让你的手下连夜为我打制一副？哎，可以可以。行，就这么说定了，明天一早我来取货。没问题没问题。多谢了。我明天一定给你打造好。舅爷，慢走慢走。娘，你慢点啊！慢点，慢点。行了，行了，你们不送了，不送，不送，不送了，不送了，不送了，拜拜。放行，娘，放行，放行。三虎、嬛嬛，你们不缺剩了吧？哎呀，什么都不缺了，我有了嬛嬛，我什么都不缺。这是放手，好，你可要对我妹子好呢啊！放行，放行，不好你打我的脸。好，好，好，那回吧，回吧，慢走啊！啊，回去，回去，真好啊，嫂子。慢走啊。走。该干啥了？我也不知道该干什么了。那我都是你婆姨了，你把我求一下。请口口，就像咱俩在山洞里那么亲。哎呀，还敢那么亲呢？咋不敢那么亲？现在你都是我明媒正娶的婆姨了。现在你爹、我爹、我娘、你哥、你嫂子、我哥、我嫂子都知道我的不怕。我想咋亲你就咋亲你，我想亲什么地方我就亲什么地方。那咱俩在什么地方亲？那我也不知道。烧炕亲。烧炕。烧炕亲。上课，上课，上课！啊，把这拿上来。哎呀，哎，慢点，慢点。嗯。上课。
求口口啊，求口口。哎呀，好好的，好好的，啊，求口口。谁呀？谁呀？谁呀？赛克。赛克大哥。他不是在牢房里服苦役吗？咋跑到这打来了？哎，我也不知道。哎呀，哎呀。快进快进！你不是在牢房里受苦役吗？咋跑到这打来了？快快，到里边去说去！啊，对对对，进屋进屋进屋，快！赛克大哥，来，喝点热水。好啊，嘿嘿，真不错。哎，赛克大哥，快来喝口水暖和一下。你咋来了呢？嗨，上次我带头送兰花花，这帮狗日的给我加了刑，哎呀，再在里边待着没啥意思了。我干脆就逃了出来。你咋能逃出来了呢？啊，那只有这条路了呀。本来我和五元之前想过来看看兰花花，谁想到真赶上你们俩拜天地。巡警倒是抓我，我就躲起来了。躲到这个时辰，哎呀，有点对不住你们俩，来的不是时候啊。咋不是时候？来了就好，来了就好啊！哎呀，是时候，是时候，我们成行就想让你来了。哎，来来来，吃点枣，吃点花生。我赛克这个人，原本不信天命，不拜神佛，可是认识蓝花花以后，我信了，也拜了。哎，赛克大哥，我赛克今天求天上的神灵，地上的佛祖，今生今世保佑兰花花和三虎子两口子能平平安安，和和美美，白头到老。哎呀，借你吉言了。哎，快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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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赛克大哥。哎呀，天也不早了，我就该走了。三虎子，祝福你，恭喜你啊！哎，等一下，等一下，赛克大哥，这是我给你做好的衣裳，我想着做好的，也不知道合适不合适，你先打扫吧，万一不合适，让别人给你改鸭子。走了。哎，小虎哥，快点了。拿上了，拿上了。好，快快快！三哥兄弟，莫人，快！快！三哥兄弟，防后这座山，他们就追不上你了。啊，哦哦，等一下，等一下，把这拿上。哎，不行，拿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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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拿上，拿上，一路小心啊！三哥大哥，一路可要小心啊！哎，走好啊！哎。小星，啊，花花，啊，咱也赶紧回吧，啊，穿好，走，走，快。
燕窝。看你这磨磨蹭蹭的，是不是不想跟我回家请可可了？哎，脸皮真厚，羞死个人了。那你到底想不想请嘛？想嘛。这样还不赶紧走？我累了一天了，真的跑不动了。要不三哥哥陪我一阵阵？行嘛，你现在都是个婆姨了，我是你男人，你以后什么时候累了，我就什么时候陪你。那我要是天天都累怎么办？你要是以后天天都累了，你三哥哥就天天背着你走。三，走吧。哎，三，三哥哥，你看，咱村那边咋有火光的？哎呀，就是咱村那边，哎，好像是咱家的呢。啊？哎，那不是咱家吧？快去看看吧。那快。快。爹，爹，爹，怎么了，哥？怎么了？三虎哥，怎么了，哥？三虎哥，怎么了吗？你跑到哪儿去了？让爹白白的死了。三虎子。你把你爹给害死了，爹！大爹！爹，怎么回事嘛？啊！你们两个到什么地方去了呀？爹！爹！Thank you.
这马是不为夜草不肥，这马呢也跟人一个样，你只要让它吃好，吃饱，它就能好好的给你干活。周老爷，周老爷，外面来了七八个短工，说是你昨天雇下的，他们要吃要喝的，可我们现在什么也没有准备下，这可咋办呀？你发个话吧。这李二婶呢？昨天不是让他安顿了吗？这可奇下怪了，他一大早就出去买菜去了，到现在也不见个饶友友，也不见个蔡友友。哦，那就不等他了，就按咱周家的老规矩，还是大肉粉条的炖菜，二黄馍馍，大碗绿豆稀饭，那个肉要裱的厚的，豆腐要那个成狗狗的，这八个人的饭你就跟我照着十个人的做。是，去。老五说二婶来了。二婶，快。老五哥，老会长，你们找我来有什么事儿了？长庚被烧死了，你知道吗？要强一辈子，想苦一辈子，没想到到了，哎，这老天爷真是不公平啊！我们两个思量着，是周若怀派人放回来暗火，把你叫来，就是想让你给我们透个风，在出事之前，招呼有什么动静。我也寻思呀，这场火是周若怀做的孽，要是动静，一点也没。没有。没有。那他在他作孽之前，就没有商量谋划什么的？哎呦，那周若怀做事啊，一向包得很严，有些事就连他的几房太太都不让晓得，何况我是个做下人的。俗话说得好，苍蝇飞过也会留下影子。我寻思啊，如果是周若怀做的孽，他肯定会在作孽的地方留下蛛丝马迹。咱们呢，应该在院里院外再仔细的找一找啊。老会长说的在理儿，咱就在那摇前摇后仔细的找找，兴许能找到他周家的物件来。我在周家待的年头长了，周家的物件我一眼就认得出。老五啊，那咱们就去找，走，走走走。大娘，我们不知道昨晚出事了，所以没有来救火。你方叔他不该死，你方叔死得真惨。娘，哥哥嫂子，此仇不报，我誓不为人。一定要把放火的人抓着，给方叔报仇。要是让我逮住这个放火的，我就把他带到祠堂门口，让三十步乡亲们每人割他一袋肉，活的把他疼死。这次根本就不用思量，不是那周若怀干，就是那李世殿干，就是他俩合伙干的。你们看，你们看啊，你们看，这是从火场捡下的，是放火的人慌乱之中丢下的。你们都睁眼睛看一看，你们都睁大眼睛看一看，这是谁的皮房？谁的？张仲汉的。张仲汉的。哎，三虎哥，干什么去啊？以血还血，以牙还牙，我去找那张仲汉为我爹报仇。哎呀，仲汉哥在省城了，你咋找他了？这不是他的东西吗？他肯定在这儿。爹，这皮肤你到底是从哪儿找的？蓝花花。你不要以为张仲汉救过你几回，你就要替他说话。我没有。什么没有？
他东西在哥家火堆里找到的，你还说什么？那是在火堆里，可得问清楚在哪儿找的吧？你还要替他开脱？你在说什么了你？周汉哥跟咱一块长大的，脾气虽然不好，可为人是正直的呀。这种伤天害理的事情，他是不可能做的呀。那你说，不是他干的，披风为啥在哥家的火堆里？那是你干的？那你说，张忠汉什么时候把披风给你的？他是怎么给你的？在什么地方给你的？你为什么要和他和我一起害我爹？冯三虎，你借口喷人了吗你？怎么喷你了？嫂子，冯三虎，你封口咬人你！三虎，你的眼睛瞎了啦！花花是谁呀？花花是你拼死拼活要娶她的婆姨，她能害她的公爹？爹，你咋知道这是张忠害的？我和张文举，和你的二婶去火场上找证据，他认下的。张老白说，那是他儿子的。他亲口说下的。对，是他亲口说的。子白呀，子白呀，你还有什么可说的？我，既然真是张忠汉把我爹给烧死了，那他就得一命偿命。那你说吧，咋处置他？我听你的，我跟你一条心。你说咋办嘞？咱们报官吧。报什么官？咱们打了那么多的官司还不知道吗？这证据都在这儿了，还有什么可告的？哥，既然张忠汉把咱爹害死了，咱就去他家把他爹给吊死，咱现在就抬着他爹的尸首一起去。走走走走。你我是没事。呀，老虎哥！哎，赶紧，老虎哥，可不敢再说人命了，要不我去看看。对对，快去快去！哦，我是我是啊，老爷，为难，老爷，我有话跟你说。哦，老爷啊，蓝花花和冯三虎、宋克在外，根本没在洞房，这次又让他们逃脱了。金钱豹这么点小事都办不了。不过冯长庚被大火烧死了。哎，最妙的是金钱豹不知道从什么地方弄了一些张忠汉的披风扔在了火场，现在冯了两家正跟张家火拼呢。老爷，您这手真是高啊，这叫一石击两鸟，扶桑三个月，拉花花冯三虎根本不能同房。老爷，您这是高人啊，高人！金钱豹这个狗东西给点子还是多，去带两头大肥猪，弄两坨子好烧酒，再去榆林弄两个俊俏的窑姐儿，给金钱豹送上万花彩。那可去办了，去。哎，皮肤就是证据，说不清楚了。三虎想咋处置就咋处置。哎呀，三虎，三虎，三虎，人命关天，你看看千万不要冒失啊！哥，娘，哎，了不得！三虎，了不得，三虎！你这个几几根啊？花花，花花，哥。
为什么？为什么把我爹吊起来？张秋寒，你把我爹害死，你还有脸来找我？你爹，你爹死了？为什么？你装什么糊涂？昨天晚上你在我家放火，把我爹给烧死了。我想让你爹死，何苦放了这把火？要这个不是个层次！你狗日的，我跟你拼了！张秋寒，小子，这错过子！